罗岗环境护理妈回志刚就知影有来自新竹的幼宫庙要来做客，是特别来制作外地拢食袂到的手工美食刺卡粿，令伊两间宫庙的好感情。甲炒些菜脯米阿料包入去刺卡粿内面，环境护理妈回志刚动作真流利。阿粿吼，啊，这刺卡是一种植物啦吼，啊，因为咱嘛希望讲咱这个幼宫来吼，会当互伊感受到啊，咱河安宫的热情。啊，咱这婆婆妈妈呢，特别感觉讲这刺卡粿，啊，因来做嘛，加足有迄个滋味、人情味哈。啊，所以会当利用即届交易哈，要让两宫的友谊会当搁较长存。罗岗河安宫在外围志工真无闲咧制作传统的炒仔粿，准备要来招待拜访的幼宫庙，也替两间宫庙的感情，透过孙秋刚制作美食来分享人意。妈吼，哦，大家足热心的，伊讲旧年有去因遐参访吼，哦，对阮足热情的，啊，所以听到因要来，咱这婆婆妈妈，大家拢非常认真，透早五点外就来遮咧啊，准备这刺卡粿吼，伊今仔要来特别招待因。借着宫庙拜访联谊活动，环境护理妈会志工做会做七角粿，也当分享传承记忆中的好滋味。台中华新闻林桂英罗岗采访报道。